1984年，我国花3000万美金买了一艘废船，打开后才知道，我国血赚上个世纪的80年代从澳大利亚方那购买的一艘航空母舰，这个航母被买下时早已是破烂不堪，更别提能继续使用。但我国却并没有因此而感到失望，反而认为这是一个好消息。具体情况究竟怎么回事？视频开始前，请粉丝朋友点击右下角的关注支持一下。航空母舰作为海洋作战不可或缺的法宝，各国对其需求都很高，不仅能够远洋作战，也能支持和执行力量投射、海上安全、航空打击、反潜作战、空中防御以及人道救援等多种任务。这样强大的海上军事力量，其实早在上个世纪的英国就已经出现，而我国直到2012年才正式打造完成第一艘航空母舰，可想而知当时的英军实力水平。但当时战争也马上就要结束了，即使英国对其航母投入了大量的人力物力，最终还是没有派上实际的用途，同时许多此类航母的建造计划也被取消。庄严号就此成为了一艘被废弃的大船，之后其并未在英国皇家海军的管制中，而是在闲置过程中被澳大利亚海军购买。英国当时也没有任何处理庄严号的想法，甚至一度想要废弃。但正好来了一个收拾烂摊子的，于是两国一拍即合，澳大利亚支付给了英国900万美金，而庄严号上涉及的工程也交由英国处理。此次交易从表面上看，并没有给澳大利亚一个相对公平的环境。对英国来说，本就在二战中饱经风霜，国内经济早就遭到了很大程度的受损，而这个900万美金正好提供其恢复的支撑。英国在场交易中不禁感叹太值了。对于澳大利亚方，其在二战中的战况并不如英国般惨烈，在战争初期，澳方都没有做好参战的准备，而其管辖的军队更是多数都属非正规的民兵，因此在国际战场上更是缺乏动力，其他大国更是不愿意和其有太多经济上的来往。为了扭转自己军事弱国的形象，澳大利亚认为买一艘航母很有必要。实际上，改装一艘已经部分建造完成的航母，相对于从头开始建造来说，通常成本更低，且可以更快地投入使用。航空母舰作为高端海军平台，其引入有助于提升澳大利亚海军整体的现代化水平，包括舰载机运营能力以及相关的支持和维护体系。澳大利亚方也正是出于此考虑，便愿意花费高额的价格买下庄严号的所有权。到了1956年，庄严号被送往了悉尼港，至此该艘航母正式进入澳大利亚平民们的视野。大部分澳大利亚港口的居民都对其举行了盛大的欢迎仪式，之后将其名字也改为了墨尔本，与其一个重要的城市同名。之所以选择墨尔本，也是因为它对于澳大利亚的不可替代性。在早期，墨尔本原本属于澳大利亚的首都，澳洲的金融和文化交流的主要场所，然而悉尼却一直是澳大利亚人口最多的城市。尽管墨尔本也长期保持着不小的人口增速，但截至1927年，悉尼的人口仍然略多于它，这也使得悉尼拥有了更大的金融服务业和商业基础设施。同时在金融服务、文化艺术、教育和研究等方面都有强劲的表现，悉尼在经济指标上也逐渐占据了领先地位，在澳大利亚人民的心里，似乎更加的偏向堪培拉和悉尼的城市。因而澳大利亚方撤销了墨尔本当首都的想法，但其又作为曾经重要的交易中心城市，为了纪念其带来的经济发展，于是将买来的航母改名为墨尔本。那么澳大利亚有了航母之后，又会对其做出怎样的改动呢？1984年，我国花费重金，只为从澳大利亚那里买下一艘废船，结果却赚翻了。澳大利亚在接手原英国皇家海军的庄严号之后，就立马对其进行了一系列的改动和现代化升级。首先，对飞行甲板进行了加固和扩展，以便能够操作喷气式飞机。在防空方面，安装了新的雷达和导弹系统，以增强其自卫能力。此外，升级了探测导航系统以及蒸汽弹射装置，以提高舰只的作战效率。舰载配置也进行了更换，能装下比原本更多的军队数量。最后，为了改善舰员的居住条件，对舰内的生活区进行了扩大化的改造。对此，澳大利亚方投入的不比当时英国的少，因而对其的实际操作能力也非常抱有期待。但在墨尔本号出使任务的时候，还是连连遭遇一些意外事故，最严重还属1964年2月的一次出行。因为天气的原因，一架大型战舰原本的行驶路线被迫偏离，偏向了墨尔本号的位置上，而当时的墨尔本号正以极快的速度行驶中，根本不能立即停下来。于是航母将战舰直接撞成了两半，船上的大量船员都沉入大海，就此丧生。墨尔本号自身也因冲撞也遭受到严重的损坏，同时船舶的发动机发生了故障，
进而引发了火灾，整个船身都被大火包围。好在救援队来得及时，船上人员才能保住一部分。据事后的统计，该意外使得航母上的船员共有82位被大火烧死，受伤者更是数不胜数。因为意外带来的冲击过于严重，澳大利亚政府原本想就此放弃墨尔本号的所有权，转卖或者闲置都可以，但悉尼的居民们并不同意，他们还以墨尔本号为本地的宝贵象征，毕竟是港口，他们的生活都离不开海上交易，因而他们对闯祸的船只的会更宽容。直到一次军事演习的事故，墨尔本号惹上了美方。在与英军的军事演习完毕之后，澳方过于自信，因此在一次巡海的过程中就开着航母来到了南海，打算和美方来场军演。事情太过突然，当时的美军也正在演习中，而一艘名叫伊文斯的美军战舰因为距离墨尔本号太近，没有来得及调整方向，最终直接被后者狠狠地撞上。事故又造成了大量的人员伤亡，美方知道后更是怒发冲冠，立马宣布禁止和澳大利亚方的任何军事演习。澳方也深知这次闯了大祸，对于墨尔本号的自信也逐渐衰落，已经不像原来那么重视。原本购买墨尔本号是为了提升军事实力以及国际影响力，但现在国际上受到了美国的冷眼，自身又没有建造航母的实力，所以澳大利亚全国对于航母的态度也逐渐下滑，认为它是灾祸一样的存在，甚至希望它快点被停用。尽管如此，墨尔本号还是在澳方的带领下工作了10几年，澳方还是没有真正的割舍。直到1982年才正式的停止运行，之后墨尔本号就作为废弃的船只被闲置在悉尼的港口附近。曾经悉尼港口的民众将其视为珍宝，如今却早已骂声不断，更是有一部分群众将上面的设备通通拆下之后转卖。实际上，澳大利亚在遗弃的时候就想过要转卖，但由于撞击美方军舰的影响力太大，以至于其他国家纷纷认为墨尔本号会带来灾运，于是都拒绝购买。就在澳方也不知所措的时候，我国却在这时向其提出了购买的请求。而在此时，他们那又想再购买一个航母，需要花费大量的美金。现在看到有收拾烂摊子的国家，便想乘机捞上一笔。澳大利亚向我国提出要3000万美金的价格，比当时从英国那买下还要多上3倍多。如果买下来，怎么看都是个亏损的买卖。然而结果十分令人意外，我国竟然真的咬咬牙买下了，这又是为什么？1984年。我国花费3000万美金买下的一艘废船，打开舱门却发现赚翻了。实际上，我国购买墨尔本号的本意并非简单的提升我国海上交易，而是想要在发展阶段利用其内部遗留的高端技术来建造自己的航母。但中国这种无奈的曲线救国却得不到其他国家的理解，纷纷嘲笑中国当了冤大头。我国并不在意这种只言片语，自从墨尔本号被买入后，便被送往了我国的广州黄埔船只制造工厂。制造自己的一艘航母并不容易，在各国的立场上更是会将科技机密妥善保护。我国对此也是派出了国内各大顶尖研究人才。然而，当科研人员前去查看的时候，其航母上能够直接操作的设备早就被澳大利亚方移除，主操作控制、改装火炮以及一些探测雷达等都一点不剩。好在经过研究，还是获得了一些收获。虽然墨尔本号上的所有武器设备都被拆除，但却保留了蒸汽弹射装置和航母阻拦索设备。这2个设备实际上对我国来讲非常的困难，这些系统需要在极其有限的空间内以极高的精度工作。蒸汽弹射装置需要产生足够的力量来加速重达数十吨的飞机在很短的距离内达到起飞速度，而阻拦装置则需要能够可靠的捕获以高速的导弹，并在短短几十米的距离内将其消灭。航母的弹射和阻拦系统还需要与舰载指挥系统、飞行甲板操作和舰船结构完美集成，这涉及到广泛的系统工程和综合测试。而我国最难的2个领域已经被展现在眼前，对于中国来讲，只要不断的研究，终有克服的那一天。因此，买这一艘废船并不算是一件亏损的买卖，反而间接性的拉近了我们与发达国家之间的差距。我国的专家们也对此宣称，中国这次是赚大了。也正是基于这2项技术，我国才得以建设好辽宁舰，中国海军的第一艘航空母舰。辽宁舰在原先蒸汽弹射器的基础加装改造，使用了新型的滑跃式起飞甲板来辅助飞机起飞。滑跃式甲板通过让飞机沿一个向上倾斜的跑道加速，利用飞机自身动力和倾斜跑道来产生足够的升力。同时，对于阻拦装置，辽宁舰上则是由几条强力钢缆构成的阻拦索横跨在飞行甲板的着陆区。飞机着舰时，尾部的拦阻钩会抓住这些钢缆，通过钢缆的张力将飞机迅速减速到停止。
阻拦锁环与一个复杂的液压减震系统相连，用以吸收飞机着舰时的能量。这个系统能够根据飞机的重量和着陆速度调整减震力度，确保飞机能够安全平稳地减速到停止。为了有效使用阻拦系统，飞行甲板的布局非常重要，这需要有足够的空间让飞机着陆并减速，同时甲板上不能有障碍物影响飞机着陆和阻拦索的使用。航母的科研人员需要对这些系统进行精确的调整和定期的维护，才能确保它们在关键时刻能够发挥出应有的作用。美国以及一些欧洲大国原本是抱有嘲笑的态度，可当2012年9月25日我国第一艘航空母舰辽宁号第一次正式的出海后，他们全部都中国崛起的信号而震惊到。至此，中国在航母的建造方面也逐渐的成熟，从辽宁舰再到后来的海南、福建舰，此次都是在原先的基础上扩大了船舱的面积，同时把传统的蒸汽弹射器改换成了电磁弹射器，其也具有了更好的控制性能，能够为不同重量和类型的舰载机提供精确的加速度，同时降低了维护成本和提高了作战效率。两艘战舰的各方位都有了质的提升。在时间到了2017年，我国又研制成功了一艘新型的战舰山东舰，这艘航母是全部由中国人独立制造而成，相关的技术都是我国自主创造并投入使用。到此时，中国才算真正意义上的完成了航母的建造，这期间经历了数十年，而这些付出也换来了如今中国的世界影响力。可以说，购买墨尔本号对中国来说是稳赚不亏的。